现在知道怎么做，就要推荐大家几款让生活更便利、好用的 APP。像是呢，夏天到了，很多人对食物的热量是斤斤计较，而现在就有一款 APP。只要扫描食物的条码，就可以瞬间显示出总热量，还可以帮你计算每天吃多少零食才不会超量。而工作中不方便看文章还有影片的话，更可以利用专属的 APP 把它们先保存下来，而且一次想要存几个都没有问题，再也不用担心会错过任何有趣的新鲜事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151加上这个在哪里啊？这个我看一下，你瞎忙什么啊？没有，我最近肚子太大了，我要减肥。那这是怎么回事？啊，卡路里，我就要看说哪个卡路里比较低。那你应该都不要吃吧？没有，我还是要吃一下，因为现在肚子饿。好了，我教你一招，你只要下载一个 APP 呢，然后呢，条码轻轻一扫，卡路里多少，瞬间就看得到。哇塞！只要是有包装的食品，这个 APP 直接扫条码就能够显示热量，再也不用自己慢慢加减。那没有包装的小吃或早餐该怎么办呢？不用担心，在这个 APP 里输入任何食物，它都会帮你列出它的参考热量。摄取太多热量的话，右上角还会出现红字提醒你不要再吃了啦。婷宇，你干嘛一直传链接给我啊？没有啊，因为那个链接我等一下想看到，我现在在忙吗？你借我贴一下。不用这么麻烦，有一个 APP 呢，可以解决你的烦恼。怕有趣的影片第一时间没空看吗？我们推荐您下载 Pocket。再也不用怕打扰别人，也不需要麻烦的复制贴上。载好这个 APP 之后，只要点开网址右边的栏位，就能选择保存到 Pocket 这个选项。有空的时候再点进 APP， 你存的每一个网页都会被完整的保存。看完想删除或者列为我的最爱也都很方便，绝对是您整理影片的最佳帮手。婷宇怎样？刚刚 APP 是不错，赞，超方便，很棒吧？等一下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我要去缴电话费了。这个 APP 呢叫做 Hi Future Self， 非常适合健忘的朋友。使用的方法很简便，只要在框框里输入关键字和几点几分，时间到了，手机就会提醒你待办事项。我也想了，好，你过来，过来，我们去上厕所了。